佳兰，陈佳兰，你还好吗？何成玉，我听穆世明说你没去上班，你不会是生病了吧？佳兰，你开门啊！一场。 触手可及的梦，因你而生。穿过人海的汹涌，我们相识成花。 山有温暖我眼眸在世界尽头和你相拥你时光驻足停留我心痛空足何正玉我们不再见面这才是对你好 何正玉，赶紧趁热喝了吧，我买了药。你怎么进来的？我有超能力，你信吗？不过这不是最重要的。 最重要的是你身体怎么样？我看你现在很憔悴。嗯，我睡了一整天，然后头没洗，牙没刷的，整个人乱七八糟的。别遮了，你什么样子我没见过？还是很烫。嗯，我睡了一天好多了。你怎么知道我生病了？ 你昨天淋了雨，莫世明给四个月前的我打了电话，说你一天没上班，你上条件我就猜到了。你、哎、趁热喝了吧。要不你还是先回去吧。看你喝完粥，我就回去。 Å! 这是你昨天留给我的，我收到了，我也明白了。这是你给我来的信物。我给你的是一张白纸，意思是我们两个没有未来。一张白纸最准确的意思是无限可能，这点我更赞同。也就意味着我们的未来有无限可能。我欠你的，我还不起。 就当它是一张白条，可以吗？你是欠我的，你欠了我好多牵手、拥抱、亲吻。幼稚。<laughs> 你别离我这么近，我会传染你的。我不怕。 哥，我没事，你先回去吧。我去看看江胜豪。慢点，慢点。哥，哎哎，哎谢谢你啊。哎呦，哎呦，哥，这这怎么了？这是、哎、晚上应出去了，喝大了，然后吉荣不放心，让我把他带回来。哥，你早点回去休息。<laughs> 行了，那我宝贝妹妹说的话，我不能不听啊。接下来我没事。 你回去吧，你真的没事吗？真没事，哥，嗯嗯，嗯你早点回去吧。行，我我先看你回去，我回去睡了，好，没事。回去吧，回去吧、嗯。哎呀，喝多了倒是比平时可爱一些啊！别仰着睡啊，小心吐了自己再窒息了。你放心吧，哥。那行了，佳兰，我也回了，早点休息。哦，好，哥，拜拜。嗯，拜。